红茶香味，美妙的歌词，啉袂落喉，讲袂出嘴，讲袂出嘴。红茶香味是温暖的记忆，记忆，愈老愈好，拢袂褪色。红茶香味，是历史的坚持，感情的心理。愈做愈甜，每年冬尾，啊，这啥？卡，对啊，唔是，这唔是鸡，赤赤，这个是赤。啊，我诶，讲一下，你啥？我在帕加路，帕加利定一个啊，我加利啦。我加利，帕加利定一个美丽约会。初五来坐，你的笑容是幼年早春的水。上水的，水的花，哇，拍拍我一下。朋友来台南找我，我讲行，带你来去一个真有气质的所在，饮茶。拢是有欧洲式、闽南式。甲日本式的建筑内底啉茶，这种所在要去倒找。这是要饲饲鱼啊？啊，我饲啥？嗯。鱼啊，甲鸟啊。鱼啊，甲鸟啊。啊，当顶骨。要啉茶所在，那是用模型来看，啊，就是伫遮。甲简单只个所在，二楼呢，哦，足水，伫只会当展出真侪有关茶的文化。秘书长嘞，加几天是好所在，挺好天气，好所在。那这个是那个十八毛，因为古早这间店哈，是一个叫做柳下永山的头家开的。哦，柳下永山的头家开的，是。啊，这间叫柳屋，应该叫柳下祠堂。哦，柳下祠堂。那我就是讲这个。柳字哈，自己讲出位，啊，以及木干嘛啊合作伙，哦，那木要重新的时阵哈，伊个筋呐，爱定定较深的，哦，所以伊个木吼，会变到十八，哦，啊毛吼，毛是算讲毛落去，是密密毛毛的毛，哎，啊毛是毛，哎，啊毛是毛，啊，所以他伊来用的时间是叫做毛时。哦，是伫迄个早起五点到七点，哎，等于是黎明，啊，所以说明明冒冒掉，我们云台迄个黎明的时刻，哎，哦，有一个重生的意思，哦，是，所以我是一寸七六十八嘛，是。是啥较济啊？茶？是以台湾茶为主啦，
台湾茶，啊，配一把青瓷，啊，配一把青瓷，楼顶的部分就是用预约式的茶会，那个茶器具的展览，哦，好，是，好，谢谢。